OK， 我给你变个魔术啊，这是苹果最新的 Apple Magic Pencil Pro， 看好了，不要眨眼啊。Lumos， 哇哦，不错吧？OK， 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苹果刚刚发售的 iPad Air 6与新 iPad Pro 所配套的 Apple Pencil Pro。虽然我是入手了 Air 6啊，但是我觉得这一次 Air 6相比起 Pro 系列的全方面升级，实在是属于一个常规到不能再常规的。常规升级了，它最大的变化就是把 M1 芯片升级到了 M2 芯片，依旧没有高刷屏 ProMotion。苹果的产品等级划分非常森严啊。而 Air 系列的最大用户群体一般都是以学习、看剧以及玩游戏这些生活场景为主，而在这些场景下，说实话 M1 作为曾经的 Mac 芯片啊，在当下依旧绰绰有余，所以 M2 更多的是属于一个占未来的作用啊。而这次换代真正把 Air 6跟 Air 5拉开差距的，还真就是这根不起眼的小白笔 Apple Pencil Pro。俗话说得好啊，苹果的产品它一旦沾上了 Pro 的名号，那就不简单了。而给了 Pro 名号，价格却没变，就更有意思了。所以今天的视频呢，我们主要来聊聊这支全新的 Apple Pencil Pro， 它的各项功能升级，以及用它搭配 iPad Air 6能够擦出怎样的火花。跟上一代 Apple Pencil 一样 ，Pencil Pro 只需要吸附在 iPad 上，就可以瞬间完成配对，操作非常的简洁。这里我想问一下大家啊，就是有多少朋友曾经遇到过 Apple Pencil 没有吸住，不小心丢失的情况？这对于 Pencil Pro 来说啊，终于不是一个问题了，因为它加入了查找功能。当你一落踏时打开查找 App， 就可以看到它最后跟你 iPad 连接的地址。而当你走进它的蓝牙范围时，也可以打开这样一个界面。虽然它不像带有 U1 芯片的 AirTag 那样能够告诉你方向或者播放声音，但是通过这个距离的提示，相比起上一代的 Apple Pencil， 你依旧有更大的概率找回它。当然，前提是它别被其他人给先配对了哈。这里我也推荐大家使用苹果免费的镌刻功能，刻上一些自己的标记，能够帮助你在找回时更好的辨别自己的 Apple Pencil Pro。但是我也发现了一个小问题啊，因为缺失了 U1 芯片 ，Pencil Pro 是没有丢失提醒推送的，大概是要留给下一代挤牙膏用吧。OK， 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一代 Pencil 在日常使用上跟上一代的不同之处。首先 ，Pencil Pro 在笔身处加入了压力传感器与触觉反馈。当你用任意姿势这样轻捏一下笔身时，你会感觉到笔身轻微的震动了一下，告诉你，力度不错，成功了。然后在你笔尖的位置会弹出来一个工具条，可以选择各种不同的笔刷以及橡皮等工具。这里为了更好的演示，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生活中的真实场景。当我们打开一个 PDF 文件做笔记时，可以通过这个轻捏功能快速的在写字与荧光马克笔之间切换，然后当我们写错什么时，可以再通过双击轻点的快捷键迅速的切换到橡皮擦。当然，这个双击功能啊跟轻捏不一样，它是上一代 Apple Pencil 已经有的功能，不是这一次更新的。接着，如果我们长按工具盘中的撤销，它会弹出来一个圆盘，上面的每一个刻度啊都可以撤销一个步骤，而且你每画到一个刻度，你的笔身都会轻微震动一下。这个设计很有意思啊，有一种时光机的感觉。那么除了学习啊，对于画画创作以及使用 iPad 修图的用户来说，我觉得这个轻捏功能啊帮助可能会更大，再也不需要手动的去将笔尖移动到工具条来一个一个切换笔刷或者功能了，真的是对效率一个很大的提升。我觉得这两种操作加起来啊，才是 Apple Pencil 真正的完整形态。我知道这时很多朋友可能会觉得，就这还有更进阶的操作。如果我们通过在设置中修改轻捏的逻辑，搭配快捷指令，还可以实现一些更加强大的功能。比如我们可以将轻捏修改为录音功能，这样无论我们是在学习还是娱乐时，突然想到一个什么点子啊，需要记录下来，就可以直接通过轻捏 Apple Pencil Pro 来创建一个语音备忘录，记录我们当前的想法，它会自动被存在语音备忘录这个 App 里。我们也可以将其与 AI 软件，比如说 ChatGPT 绑定，来随时询问问题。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我们现在是在学习，然后我有一个问题想问啊，我们按一下这个笔，阿尔伯塔的企业所得税是多少？看它就会调用 ChatGPT 来帮我搜寻这个问题答案。可以看到，它就把这个税务的信息，这就告诉我了。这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快捷指令是怎样设置的，有需要的朋友可以 copy 一下。
甚至你也可以像我这期片头那样，用它来控制智能家居，把它变成一根魔杖。当然，这个确实没啥必要啊，毕竟只能设置一个快捷键，我更多的是在视频里整个活。总之呢，它的界限啊，不在于硬件本身，而在于大家的想象力。接下来我们来聊聊最后一个 Apple Pencil Pro 的新功能，就是它加入了陀螺仪，可以实现像这样笔尖旋转的功能。这里为了让大家更好的看出它的效果啊，我是把笔刷大小调整的比较夸张。可以看到，当我在旋转笔的时候，它的笔尖也在随着变化，就更像是一支真正的笔了。我相信大家也能看出来，我本人是没什么艺术细菌的，画了个乱七八糟。不过我相信你们肯定能通过这个新功能创造出更好看的内容。另外还有一个不算是新功能，但是很有趣的小细节，就是当我们更换不同的笔刷时，在笔的下方有一个很淡的虚拟的阴影。大家看这个阴影，它不是真实的，而是在 iPad 上实时生成的。这个阴影呢，会根据我们使用笔刷与握笔方向的不同，生成不同的形状。比如在用钢笔时啊，它的阴影就是一个钢笔状，它甚至连钢笔中间的那个小洞啊都模拟出来了。然后当我们换为橡皮时，它就是一个橡皮的形状了。说实话，这个如果不提的话，我相信很多朋友可能都不一定能发现，苹果在这里简直是细节怪。OK， 说了这么多，我相信大家肯定想问啊，既然我这么喜欢这支 Pencil Pro， 为什么还要说这是一个槽点呢？这是因为啊，除了刚刚换代的 iPad Air 6与新 iPad Pro 以外，之前的任何一款 iPad 都不支持这款全新的 Apple Pencil Pro。同样的 iPad Air 6与新 iPad Pro 也不支持 Apple Pencil 2代，不过倒是支持 USB-C 口那款啊。所以即使你是上一代的 Air 或者 Pro 用户，虽然在性能上完全没有必要升级，但是如果你想要新款 Pencil Pro 的功能，就只有更新 iPad 这一个选项。按照苹果的说法，是因为摄像头磁铁位置的改变，导致他们重新设计了 Apple Pencil 的磁吸充电模块。这就虽然我不怀疑这个说法的真实度啊，苹果也没必要骗人，但说实话，我个人觉得啊，只是我个人啊，它更像是一个为了让它不支持而做出的设计改动，就不多说了。好了，那么这支 Apple Pencil Pro 啊，我们就聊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别忘了点赞、收藏、转发以及订阅我的频道。我是菠萝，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